曼陀王宫里的王子，身披珠玉，还有未婚的美丽臣子。他的笑像春日暖风，他的眼让我心意动容。婚礼将近，福德回宫，捧着歌向我沉默相送。我起身相随，只想走一程，没想到这一步踏进了修行的门。出家了我心却不空，爱人还在我梦里轻哼，我送进心，却飞向他的床里，复制我纸边带我飞升。福德带我上天界云宫，那里天女如云，光明如虹。父说你挚爱的只是人间意淫，若你修行，天上有白天女为引。我心一动，像被勾引，原来执着是这么轻易的事情。佛不作悲，只轻声点醒，欲爱如火，分心无心。佛则说，你若贪爱无有解脱，你若能断500天女自由国。我回首山下，妻子的模样淡落。我静坐一夜，第一次问自己，我到底要什么？我才知这不是自由，是贪的迷雾。当我放下那句承诺，500天女的诱惑，我才明白，真正的幸福是心的清楚。从爱到绝，我不是逃避，而是从情中转出一条清净的道理。不是不曾爱，而是却放得起，让星空出来，容纳更大的真理。我还是难躲，但我不再寻他的笑容。我守着节日，日安稳入定中。父说我如法修持，善解清净。我从心爱里转身，走入空心的风。父则问我，你还想要那500天女吗？我低头说，我放弃，我不要。从今天起，我愿在林中受清净，让这一年心如月朗明。
再谈，不再恋，不再问过去会怎么变。难脱如今，身心如镜，愿意决心报复深恩。